台北市南港区今日14:45许，一辆计程车失控自撞卫福部侧门矮墙，经警方调查后，驾驶为叶姓男子，于行经南港区昆阳街及忠孝东路口时，因疲劳驾驶及操作不当致引擎爆冲，沿途冲撞一名女性骑士及一辆货车，最后撞击卫福部侧门矮墙后停止。经警方实施酒测值为零，警方已排除蓄意冲撞，令该名驾驶目前意识清楚，于三军总医院就医治疗中。